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个接点它已经熔掉了？代步车的要求，照规矩来，76项键，光检查，大灯，方向灯，喇叭。我们有看到这个大灯的部分，原本金灯不会亮，一拆下来发现这里有个接点它已经熔掉了。检查非常的重要，有没有看到这个小地方？它目前有这样的情形，但这只是灯光。如果是在刹车系统，一直来的更重要。它原本前面这边是更换副厂件的刹车系统，所以那时候它的作动没有很顺，刹车的灵敏度没有很好。我非常的在意刹车水，整哥直接在这里直接更换了原厂的新品。火星塞也是我们必检查的项目之一，现在可能造成点火不良就不好发动。不管是你的车还是我们自己的代步车，我们都是按照这样的流程，76项健检，机车健检找 Hanson。